觉得我不可以了，要吃死了个北面，这个我都顶不住了，我有点辣了，真是。这个普通辣都这样辣啊，然后就是吃的辣。我觉得这个辣真的不是开玩笑啊，它后面哦，那个 gap 会来啊。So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 Mint， 今天呢我就是要来拍 ASMR。我还是先戴回帽子比较好看，我觉得有点丑啊今天。OK 吗，安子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吃东西。这就是我的早餐，特地早早起来为了拍这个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就马上去准备我的食物吧。Let's go。我觉得我要来做啥事啊？我觉得呢，我要把包装拆掉它，然后店面美应该比较好看一点哦，是不是 ？Let's go。不要吓我，今天拆完出来没？不要对。还看到我脸了是吗？清汤面，那我的麦一点档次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哇哦，可爱耶！我觉得这个是我最疯狂的挑战了，这大概有12 16 18 16 18 20 22 24，所以这种共计是有40罐杯面，40罐妈咪的杯面，再加买这4个就是44罐。Oh my god！ 所以这种共有40罐杯面，再加买这4罐就是44罐。Oh my god！ 你应该有想要什么东西啊？是不是？没错，今天我就是要来挑战吃这40多杯面。Oh my god！ 这绝对是我史上最疯狂的挑战。吼，讲了又讲。我觉得妈咪公司要找我业配一下，你看我那么支持他们的公司的产品，你觉得我吃到完没有嘞？不吃到完没有哦，40多罐，吃了肯定中毒死掉啊！我看，所以呢，这影片的标题绝对是假的，哈哈哈哈！所以我就是为了把标题弄得更夸张啊，其实也没有很夸张啦，好像很夸张样子哦，但是不用紧。所以呢，这部影片的标题绝对是假的，哎，很可爱啊这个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来拍那个封面，就要夸张一点。看不到我的食物，所以呢，这边就是我的牛奶啊，先喝一口先啊，温暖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今天主要吃的杯面就是这一个啦，这应该是妈咪新推出的，而且比这些还贵耶，这些还贵。我这个是普通辣的，还有一个是 extra spicy 的哦。Oh my god， 那肯定更加辣。我觉得我吃不到这样辣，那时候两杯辣我已经要死掉了啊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我们稍微把这东西移开一点点，我们就来正式我们开始的 ASMR 直播，爽欸，我觉得我傻了啊，等下自己要放回去，怎么我这样傻的？这样子看到我吗？这样子应该可以看到我哦。所以我们吃这个杯面呢，它的名字就叫做 SLRP 咖喱杯阿 B。所以我们今天吃的杯面就叫做 SLRP 咖喱杯阿 B。这个是贵一点啊，总之就是比这贵一点啊，忘记多少钱了。哇，其实放了很久一下子啊，因为为了拍这开头我就准备了很久，这个面已经是很发了，很绵了，给你们看一下啦，看到吗？我不懂看到还是看不到啦，总之看到就算了。
有没有倒下去，好像有水这样。这个的辣呢，应该会比之前还要辣一点呢、啊，我觉得，因为它这边有那个什么小辣椒样子的感觉。它的调味料里面就是有那个味精粉，味精粉里面就有那个，它调味料就是有一包装，然后里面有那个什么什么这些小小个菜呀、啊，还是什么叫什么菜？菜阿嘎。甜面弄出来呀。我就没有水耶，都喝不到水啊，算了啦，就当吃干捞啦。果然是比那些还要辣哦。哎，我有点扛到是。这个放这边。它面的味道是和这些普通的面哦是一样的味道来的。它贵是贵在它的包装，还有它的调味料哦。真的是放了很久，很像发了很多这样哎。你吃的时候可以感觉它那个小辣椒的味道，就是比较呛一点的味道。不过这个我还可以接受辣，比起那个韩国拉面两杯辣拉面，我以前真是傻了，我酱辣的东西都敢吃。这个面有嚼劲，带一点 QQ 弹弹的感觉。OK， 我们就慢慢欣赏我们的 ASMR 吧。为了做开头，是不是要假装一下我挑战四十多个杯面呢 ？OK， 我们现在就假装吃四十多个杯面啦。OK， 我觉得我不可以了哎，要吃四十多个杯面，这个我都顶不住了，我有点辣了，真的是，这个普通辣都这样辣啊。就是吃的辣，我一口还在淌啊！啊，很辣！哎呦，真是呛到我妈的！我觉得今天是我做过最傻的影片。比起韩国拉面那些，这个真的是低了味很多啦，不过还是很辣。好像有点辣哎，是不是我放太少水啊？应该是放太少水了吧，有点咸。为什么每次吃拉面都这样感动呢？生无可恋的感觉。睡觉一下子先啊，很累啊。像我这种人呢，就是没有业配，一定要业配。哟，不可以，那个辣呛到喉咙。像我这种人呢，就是没有业配，一定要业配，就这样子哦。帮人家免费打广告，猫咪公司，你还不要来找我的，这里有 email， OK。我觉得这个辣可真的不是开玩笑啊，它后面哦。那 get 会来呀。OK， 为了这个影片，我就把这个汤喝一口，喝一口。OK 啊。要慢慢吞，不然会呛到。我嘴巴很烧啊。不过我想告诉大家，就是杯面，的确是不值。我要讲什么鬼？杯面的确是不健康的东西来的啦，所以大家尽量可以的话就少吃啊。不过你们还是会吃的，我知道，我也是这样。所以呢，杯面不健康哦。我觉得这个影片的，我觉得我拍这个影片的意义，的确是没有什么意义啦，就是为了吃而拍。再次警告，杯面真是不健康哦，不要傻傻一天把四十多个杯面吃完哦，你真的会变傻掉，我跟你讲。那我们看看这个杯面，这杯面里面就什么金针菇啊，什么鲍鱼啊，什么菜，哎，都是假的。看这个也是，里面有鸡蛋，有鸡肉，有腐竹，哎，都是假的。不过我听讲日本那些杯面的话，外面有什么，里面就什么的哦。有机会要试一下。又讲到上头杯面，啊，试一下吧，妈。等一下要收拾这些东西，找事来做的。等我一下子啊，嘿嘿嘿，吃一口先。有没有了？
是蛮硬的，有点太硬了，放不出很硬。啊，你也冷。哇，吃了一口，完全没有那个辣味哦。再吃了一口，哇，完全没有那个辣味，没有那个烧烧的味道了。哎，烧烧的感觉，这个都有点辣。如果是 extra spicy 的话，应该就更辣了。哦，冷到牙齿。可爱的东西。Hello。我就可以吃完它了，因为就剩一点点吧。听讲这东西还是很贵一下的啦，但是我买东西没有看价钱的。我不知道多少钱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想看我吃东西的话，所以如果你想再看这样的影片的话，那么一定要留言告诉我。吃完它吧，我觉得不要浪费，不要浪费，可以放回冰橱了嘛。有没有什么事？硬硬打广告，虽然他没有找业配啦。来做结尾咯。So， 喜欢这部影片，有点讲不到话了。So， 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你可以立刻马上在下面点一个赞，还有你一定要帮我把这部影片分享出去。偷偷告诉你啦，只要你订阅我的 YouTube 呢，你就可以免费看到我更多的影片。真是饱了啊！就这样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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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录完了吗？那么快，棒棒的。